为什么深海越黑，动物越大？你以为深海是地球的荒漠？错了，那是地球上最大的食物浪费现场。每天成千上万吨的有机物从海面往下掉，死去的浮游生物鱼类的粪便，鲸鱼吃完，剩下的骨架层层叠叠，像一场永不停歇的雪。这场雪的名字叫海雪，听起来很浪漫，对吧？但现实是，绝大部分海雪在半路就被吃光了，能落到海底的不到总量的1%，就这1%养活了整个深海。而你要问的核心问题是，吃这么差的生物，怎么还一个个吃成了巨无霸呢？先说一个反直觉的定律。1932年，一位瑞士营养学家做了组实验，把老鼠、兔子、狗牛的热量消耗画在一张图上，发现了一条诡异的规律：动物越大，单位体重的耗热量反而越低。用大白话说，就是越大越省电。这条规律后来被叫做克莱伯定律。公式长得像天书，代谢率等于体重的0.75次方，指数小于1，意味着体型翻倍，代谢只长70%。放到深海里，这个定律就是救命稻草。因为深海的食物不是管饱，是管够一个季度，你吃的少就得省着花。大体型天然就是节能模式。再说温度，深海平均水温只有2度左右，部分海域接近冰点。低温是什么概念？想象一下，你在零下20度的室外跑步和32度室内散步的区别，前者你喘不上气，后者你懒得动。深海动物基本处于后者的状态，低温让它们的酶活性降低，心跳变慢，肌肉收缩速度下降。一只深海螃蟹的心跳可能1分钟只有几次，一条深海鱼游1米需要半小时热身，慢就意味着不耗能，不耗能就意味着一顿饭能吃很久。实验室里的大王巨足虫喂一次能活5年。5年啊，朋友们，什么概念？相当于你大学4年加上研究生3年，食堂只开放了1个星期。他要是能上网，大概会在社交媒体上写开学第1周吃撑了，接下来半年不用来了。还有一个更狠的策略，长不大就等死，长大了熬死对手。深海没有天敌，也没有竞争者。浅海里，一条小鱼拼命长大是为了不被吃掉，但到了2000米以下，除了少数几种特化的掠食者，几乎没人盯着你。没有了捕食压力，进化就不需要走快生快死、数量取胜的路线，而是可以走慢慢长活久见。这就是著名的 K 选择策略：少生孩子，多活几年，把资源全砸在体型和寿命上。结果就是格陵兰鲨体温接近环境温度，生长速度每年不到1厘米，20岁时才刚刚进入青春期。最大寿命估计超过500岁，它活过的时间里，大鲸都还没亡。巨型等足类，也就是大王巨足虫的近亲，在马里亚纳海沟被发现时，体长超过1米，是目前已知最大的等足目动物。大王酸浆鱿体长可达14米，重接近半吨，光是眼睛就有足球那么大。因为在黑暗里，大眼睛等于高感光，等于能看见猎物，等于能吃上饭。你看，每一个夸张的特征背后都是生存压力的直接反馈，不是他们想变大，是变小了就活不下去。最后说一个你可能没想到的角度，深海的压力本身也可能在推动巨型化。水的压力随深度线性增加，每下潜10米增加1个大气压，在6000米深处，压力是海面的600倍，相当于一头大象站在你的大拇指上。在这样的压力下，小体型生物的表面积与体积比过大，能量散失更快，而大体型生物因为体积占比更高，相对表面积更小，保温保压的效率更好。简单说，就是大是抗压的物理最优解。所以回到最初的问题，为什么深海越贫瘠，生物反而越大？答案其实藏在3个词里：省电、慢活、熬死别人。深海不是一个食物匮乏的地方，它是一个要求极度节俭的地方。在那里，大不是炫耀，是生存；不是进化选出了巨人，是贫瘠逼出了巨人。下次你再看到深海鱼的照片，别只说哇好丑，那玩意儿可能是你见过最努力活着的生物。